要打针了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小老虎吓得腿都软了，躲在角落里瑟瑟发抖，疯狂地叫嚣着自己可是森林之王，我可是很凶的，还会咬人哦。结果下一秒，不讲武德的饲养员就把他抓了起来，真是让人防不胜防。小老虎使出吃奶的劲想要逃离，可看见三米长的针头，吓得小老虎直接瘫软在地，四肢也开始不听使唤。医生瞅准时机，一针给扎了进去，小老虎显得一脸的生无可恋，还喵喵叫了一声给自己加油鼓励。医生为了安慰一下他，顺手给小老虎嘴里塞了一颗小药丸，你别说还挺甜的。其实现在感觉打针不是很疼啊，就是头还有点晕，连走路都站不稳，估计小家伙心里早都已经崩溃了，蜷缩在角落里还没回过神来。接着虎弟也被抓了出来，相比于哥哥，虎弟的表现简直和他哥一模一样。此时喜欢小老虎的扣666饲养员只能轻声安慰他，你放心，其实打针一点都不疼的。可看见了前面哥哥的情况，小老虎还是很聪明的，他开始用小爪子疯狂使劲，但奈何医生力大无比，最终一番折腾之后，还是被迫接受了命运的安排。或许是打完之后害怕给他再来一针，小老虎吓得想要直接逃离，医生赶紧把他抱回到哥哥身边，小家伙这才安静下来，看来这下应该安全了。目睹前两位哥哥的遭遇后，这最小的那只始终不肯出来，无奈的饲养员只能和医生一起把他提了出来。小老虎不停地挣扎，嘴里还在骂骂咧咧，人家现在还是个宝宝呢，你们可不能这么对我呀。医生见这情况，顺手把他抱起，告诉小家伙今天只是眼部检查，是不会打针的哦。而此时的小老虎似乎有点半信半疑，瞪着大眼一副呆呆的样子。饲养员见他这下安静了，随后便转身选了个最粗的针头，然后迅速的一针下去，小老虎这才明白自己被欺骗了，满脸都是绝望，可现在生米都煮成熟饭了，只能委屈的认了。看来这堂堂的百兽之王也是害怕打针的呀，这不禁让我想起了小时候打针的模样，不知道在看视频的各位有没有害怕的呢？